各位玩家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介绍这款游戏呢，叫做猜明星脸的游戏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进入游戏。猜明星脸，看到这个顾名思义应该是看一张图片，然后去猜这个图片到底是哪位明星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说现在有六个关卡，那也算是六种形式。那目前下面四个可能需要解锁，那目前有一个一猜到底跟一个猜明星脸，那我们先点选这个一猜到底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李，那我们现在看到说画面的右上角是你的金币，那金币的部分目前有152，然后下面有三个选项，分别有拜金、求助跟求财求助。好，那我现在先点选看拜金。没有可用连接，没关系，我们先点好的。好，第二个是求财。好，这一部分呢需要网络连接，所以我们必须要网络的话才能连接。那求助的部分呢，你可以选择要分享到微信朋友圈，或是微信好友，或是 QQ， 或是这个微博，或是这个豆腐这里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说左边，如果你不知道这一题的答案是什么，那你也可以选择左边。那左边呢，这个上面它就会花掉10元金币去掉一个错误答案。好，但是这个效率会比较低，我们就直接点选下面，花掉30元去获得提示文件确定，然后它会给你一个提示。那不同其他游戏这个猜谜的方法，它是会给你一个形容，反而不是一个字这样子。然后它形容是被誉为国内最具风格的主持人。好，那如果你看完提示之后还是不知道，那你就可以再点选字，然后它就会给你正确答案的其中一个字，然后叫做静。静的话呢，如果你看完静还是不知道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再点选这个。那我们现在先来猜猜看，我们就猜李靖。好，那答案正确呢，他就会给你奖励，然后你可以选择说要分享给好友这样子。那上面还有一个你已击败 0.09% 的玩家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继续下一题。好，再来看到这一题，它是一个三个字的题目，所以奖励有9块钱的奖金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先看一下，好，按一下提示，伟，那是最后一个名字是伟，那我们再按一次提示。好，那如果你要提示的时候它显示说金币不足去商店补充，还有免费金币可以拿，我们可以先按看看。但是因为它这款游戏是大陆他们开发的，所以我们必须要花人民币才可以去获得一些免费金，获得金币这样子。但是除了这个方法呢，你还可以有免费获得金币的机会。那这个是会需要网络连接，然后它会需要你去下载一些免费的影片啊之类的，然后就可以获得金币。然后另外一个是藏金阁的部分，那也是需要网络连接。好，那我们这一款游戏呢，它主要也是一款猜谜的游戏这样子。那欢迎各位有兴趣的玩家来下载看看。那今天为各位的游戏介绍就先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